中，并且钟氏和张韶涵一起合作的功夫小妹，那个帅帅的男孩，他还是飞轮海的队长。飞轮海这个组合，相信是许多90后们共同的回忆吧。2005年，他们凭借终极一班组合出道，成员有吴尊、陈亦如、汪东城、炎亚纶，但不知从什么时候，吴尊就从飞轮海单飞了。其实在单飞之前，他就早已结婚生女了。再次复出的时候，他接受采访的时候说道，因为家人对我来说是非常重要的，而且家人又不能陪着自己在台湾生活。那时候吴尊老婆林丽颖已经怀有 Miley， 而且即将要生了，很有责任感的吴尊选择退出飞轮海照顾家庭。再度复出的时候，吴尊已经生有一双儿女了，正好赶上亲子节目《爸爸回来了》的潮流。在节目上，有一期吴尊妻子林丽颖出现了，但是用口罩掩盖着面低，有些网友就气愤了，你要上节目，你又不让我们看，非常不尊重观众。对此吴尊也说道，妻子是个很低调的人，不习惯在镜头前露面，但又不想让儿女看着其他孩子妈妈到场，自己没到而感到失望。其实吴尊老婆在早前就暴露在镜头下了，即使高模糊镜头下也很美啊。然而因为林丽颖不是圈内人，所以不喜欢别人老是窥探自己的隐私。要是说颜值的话，林丽颖绝对和吴尊是俊男美女，而林丽颖的家庭背景随之也遭到大曝光。林丽颖1980年出生，父亲是文莱国王，弟弟的营养师，家属非常巨大，身价超百亿。在文莱华人圈中，他的父亲很有名气，而吴尊的家世背景也不错，网友都说两人无论是从硬件还是软件都非常符合，天造地设。吴尊和林丽颖是高中同学，在高中就相识相恋，一直到现在20年感情恩爱如初。两人早已在2009年结婚，并生下一双儿女，一家四口其乐融融，幸福美满。不过吴尊最近的烦恼就是女儿 Nelly 最近太用功读书了，导致眼睛有点模糊，还有干涩、痒等情况。据冯远征透露，妻子当时喝了一段时间的致欢茶，情况好了不少，消了我也去尝试了5周，在某宝买的，效果确实不错，也度数整整下降了300度。不管怎么说，吴尊夫妇教育是真的好，两个孩子都很乖巧善良，为他们点赞。说到吴尊和他老婆，除了甜还是甜，自己演了一堆偶像剧，现实中和老婆也跟偶像剧似的，两人都是彼此的初恋，最后修成正果，从校服到婚纱，这是多少人期待的童话婚礼吗？吴尊在接受采访的时候还自曝，去澳洲留学临走前专门带走了女朋友的被子，这样就感觉女朋友一直在身边。一直以来吴尊都把老婆藏在身后，直到在两人恋爱22年纪念日当天，吴尊全文知道大家都很好奇，好了，我们就大大方方吧，今天我们第22年一起过情人节，他就是我背后辛苦的拍档，感恩大家一直以来的祝福，祝大家也要幸福快乐。话说林丽颖虽然不是圈内人，但长得如此花容月貌也相当不容易，除了吴尊老婆的神秘面纱终于揭开，谭子还发现吴尊也保养得太好了吧。